微调是增强大模型原生能力的最佳方法，让本就性能强悍的 DeepSeek R1突破极限。我们将从零开始为大家快速介绍微调的基本概念、常用的微调方法和热门的微调工具等基础知识。本次公开课的课件、代码、微调数据、微调前后的模型权重、配套参考学习资料等都已经在复办大模型技术社区中上线了。大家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即可领取。我是9天，专注为大家提供最扎实的优质技术内容。公开课马上开始。伴随着像 DeepSeek R1这样的一个模型的这个爆火呀，也带火了很多概念，比如说啊，什么强化学习训练啊，这个模型蒸馏等等等等啊，就是也有很多小伙伴在这个后台啊私信我啊，问我说关于啊这个强化学习训练是怎么一回事啊，模型蒸馏是怎么一回事啊，这个模型蒸馏呢跟这个微调啊又是怎么一回事啊，这个强化学习训练就是强化学习微调吗？啊，有很多类似的这样的一些这个问题哈，这里我们统一啊做一个这个入门级的这样的一个解释啊。首先哈，我们说对于像 DeepSeek R1这个模型来说，它的整个训练过程其实非常复杂，它既会涉及到关于强化学习的训练啊，也会涉及到这个 SFT 啊，也就是有监督的这个微调啊。它的这个微调呢，其实是全量指令微调啊，它会有很多的这一系列的这个操作啊，在它的整个模型训练的过程当中。那么所谓的这个强化学习训练啊，它呢其实也是一种无监督的这样的训练的这个方法啊，只不过呢在训练过程当中啊，我们需要单独训练一个这个奖励模型啊，或者是这个批判模型啊，来围绕当前这个模型所产生的这个文本呢，来进行这个评判，来进行这个调整啊，怎么样啊？那么所谓这个强化学习训练呢，它更多的其实是一种比较特殊的啊，一种无监督的这个学习的这样的一个方法。而我们说所谓的模型蒸馏呢，它其实指的是某一种啊技术实现的范式，并不是特指某一种技术啊。比如说我们在进行模型蒸馏的时候啊，你也可以使用强化学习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技术，你也可以使用像高效微调这样的一个技术，只要我们说最后呢，你实现了把某一部分能力呢从教师模型迁移到学生模型啊，或者是从比较强的模型迁移到比较弱的模型的这个过程啊，那么我们就说，哎，你就实现了模型蒸馏。举个例子啊，比如说。OK， 我们现在要来进行这个模型微调，那模型微调的时候要涉及到很多的这个训练的这个数据，对吧？啊，那假设我们的训练数据啊都是源于啊这个非常强的这个模型啊，然后呢，我们通过微调之后，哎，让这个比较弱的这个模型学习到了啊这个强的模型是如何来进行推理啊，如何来进行思考啊，等等等等相关的这个能力的话，那实际上从客观角度上来说，你也实现了啊这个一个蒸馏的这个过程，对吧？啊，你把大模型的某一方面这个能力迁移给了小模型啊，所以呢，其实我们说像微调啊，包括强化学习训练啊，包括模型蒸馏这些概念本身呢，其实并不会有什么冲突的这个地方啊。关键呢还是看在不同场景下啊，我们可能需要使用不同的这样的一个方法啊来完成啊。当然，其实这里面还有非常多的一些文本方面的一些这个说明啊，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再去看一下啊。当然，围绕着像 DeepSeek R1这样的一个模型，它的一个基本的这个训练过程啊，包括它的一个基本的蒸馏过程啊，它蒸馏其他小模型的这个蒸馏过程，其实我在之前的公开课里或多或少也提到过啊。大家如果对这部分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啊回过头去看一下之前的这部分这个内容。那么总之啊，我们这堂课呢是重点来探讨啊关于高效微调这样的技术的实现啊。当然，其实我们很快之后呢也会来讨论啊关于强化学习训练啊如何来做啊，并且我们会尽量的啊给大家去考虑一下啊如何去复现 DeepSeek R1这样的模型的训练的这个过程。进行了一些基本概念的这个普及之后啊，那么接下来啊我们就会涉及到一个更加具体的问题，我使用什么样的工具啊来进行微调呢？基本上我们说现在啊我们在进行微调的时候呢，可以有这么2层的工具的这个划分啊，我们可以考虑使用非常非常底层的这样的一些这个框架，这样的一些库，然后呢，你通过手动编写其实这个脚本，然后最后呢来完成微调的这样的一个事项啊，这个呢是没有问题的啊。包括我之前在做这个从0到1训练迷你 DeepSeek V3 的时候啊，当时来进行指令微调的时候，就是完全自己手写了一个脚本，对吧？啊，来进行全量指令微调。但是这个方法啊，它其实技术门槛会比较高啊，然后呢，需要花很长时间啊来调试你的这个脚本，并且呢，你可能一个模型就需要适配1个脚本啊。总之呢，实践起来会更加复杂啊，它是更加偏底层的这样的一个实现方式。那么，如果我们希望非常快速的啊来完成一个微调的这样的一个事项，快速的验证啊某一个微调的这个效果啊，或者说我们就是想进行高效微调。然后呢，就是围绕一个指定的模型来进行完整的高效微调的话，那么其实啊，我们说你可以使用一些更加高级封装好的这样的工具啊。那么现在我们说更加高层的封装这样的工具呢，主要啊是有3个啊，也就是所谓的这个高效微调3剑客，对不对啊？一个呢就是 Unsloth 啊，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这堂公开课会来使用的这样的工具。
第二个呢是 Llama Factory 啊 ，Llama Factory 其实在国内用的会比较多一些。那么第三个啊就是 MS-Swift 啊，那 MS-Swift 可能有很多小伙伴可能之前没有听过啊，它呢是千问团队啊做的一个这个微调的这个框架啊，现在呢是由摩达社区来进行维护。那它呢也是一个高效微调的非常实用的这样的这个工具啊，差不多呢我们说是有这3个工具啊是最推荐的。当然啊，其实这3个工具呢可能各自会有各自的一些具体的这样的特点啊，我们快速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当然首先我们需要说现在我们所说的啊这3剑客啊 Onslaught 啊 Llama Factory 啊还有这个 MS-Swift 啊这3个框架呢其实都是我们刚刚说的啊封装程度比较高的这个框架啊，使用起来非常简单啊，这个几行代码就可以完成微调的这样的一个事项。那么它呢是把很多的一些方法跟很多的一些这个模型啊都是封装在这个框架里边的，我们只需要呢来进行这个调用啊，通过一些这个指令或者通过一些代码就可以快速的完成一些微调的事项。那么其中啊我们说 Onslaught 呢其实是一个可以说封装程度比较高啊，可以说最高的这个框架之一。然后呢 Onslaught 的这个使用门槛呢应该是比较低的啊。然后同时呢 Onslaught 呢跟现在的主流的很多的一些我们说数据科学运算的一些库的兼容性其实是非常好的，包括像这个 Hugging Face 包括像这个Cargo 平台的一些这个库等等等等啊，其实 Onslaught 呢都会有一个比较好的这样的兼容啊。所以呢这个库呢其实在国外用的会非常多啊，当然其实国内也可以来进行这个使用只是说我们可能就不一定能够非常便捷的使用它的，比如说什么一键推送微调好的模型到 Hugging Face 上类似于这样的这个功能但是其他功能呢也都还是非常实用的，并且 Onslaught 应该是我们刚刚所说的这3个框架里边一边在做开源，一边也在做商业化的一个这个框架所以呢相比之下，由于它并不是完全开源所以呢它的开源那部分的代码跟开源那部分功能维护其实非常好的。也就是说对于 Onslaught 来说它呢实际上是有一个进阶使用的付费版还有一个这个免费版免费版主要是个人或者这个小型团队来做实验来进行使用。然后如果比如说你说需要涉及到什么这个跨节点超大规模这个集群的这个微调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呢可能就需要使用它的这个付费版功能就这么一回事当然其实从3个框架的具体维护情况上来看呢，我们说 Onslaught 呢其实它目前的整个的功能的丰富程度应该是最强的并且呢它的整个代码结构呢也是最清晰的功能呢也是最完善的。这里我们举几个例子比如说对 Onslaught 来说由于呢它跟 Llama Factory 由于呢它跟 Llama CPP 兼容的比较好所以呢它呢实际上是可以直接在导入模型之后按照某一个量化的这个版本来进行运行的比如说假设你下载的是原版模型但是呢你可以通过 Onslaught 呢一键就调用这个模型的比如说 int 4或者是int 8这样的一个量化的这样的版本呢来进行运行是这么一回事。然后同时呢当假设我们使用 Onslaught 完成了一个模型微调之后你也可以直接使用它里面内置的这个也是有 llama.cpp 这个做的这个功能支持就可以一键呢把这个模型封装成这个 gguf 的这样的格式然后呢比如说推送到 Hugging Face 上然后呢就可以让别的这个人去使用你微调好的这样的一个模型的这个版本当然其实 gguf 可以说是目前最通用的这样的一个大模型的权重的封装的格式了在很多场景下呢我们说 gguf 都是有非常广泛这样的应用的所以你会发现是不是它的功能其实还是支持的非常完善的并且呢它号称你使用这个 Onslaught 这个框架来进行什么推理微调非常节省这个显存比如说他说我们的这个在进行推理的时候显存占用率呢可以降低70%然后呢我们在进行这个推理的时候呢这个速度呢还能快2倍等等等等它有非常多的一些这方面的性能层面上这样的一个优化这些东西呢其实别的框架基本上是没有的所以呢其实我们说如果大家是希望快速的来完成一些微调的这样的一个事项的话，那么 Onslaught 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入门的这样的一个框架能够帮你极大程度上降低很多技术实践这样的门槛，然后迅速的获得一个还不错的这个微调的这个结果。当然同样我们需要说的是这个 Onslaught 呢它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开源组织大家现在如果去什么 Hugging Face 或者是摩达社区上去看很多模型的量化版本的那个模型或者是 gguf 格式那个模型都是 Onslaught 这个组织做的比如说最一开始DeepSeek R1 这个模型出来之后对吧，它其实有好多个真流模型这样的一个版本对吧，从 1.5B 到这个70B 不等，然后
后呢出来之后，紧接着第二天 Onslaught 这个组织呢就在某大社区上上线了一大批这个不同的模型的这个 GGUF 的格式这样的权重文件方便大家来进行使用所以呢他们这个组织呢是一边赚商业化的钱一边呢来维护他们的这个开源的这个社区。OK， 好，那么紧接着第二个呢非常推荐就是 Llama Factory Llama Factory 的话，其实国内用户用的非常非常多也是主要是因为它的核心的这个贡献团队其实都是国内的一些这个开源社区还有国内的一些这个作者来进行的项目的这个维护所以呢，其实国内用的会比较多一些。然后 Llama Factory 相比于我们刚刚所说的这个 Onslaught 来说它的封装程度就没有那么的高Llama Factory 呢，它其实是一系列的这个脚本拼接成的一个完整的这个项目也就是说，实际上你在使用 Llama Factory 在进行微调的时候呢，是调用它底层的一个又一个写好的这样的一个脚本。那么这一系列这个脚本就是直接从最底层的比如说 PF 的这样的库然后呢封装成的这样的一个脚本所以呢用户在调用这一些脚本在进行微调的时候，门槛相对来说是比较高一点不像这个 Onslaught 你可以直接呢在 Jupyter 在 Python 里面就完成这个微调这样的工作。如果是 Llama Factory 的话，你可能往往呢是需要在命令行里面通过调用不同类型的这样的脚本才能够完成一系列的微调这样的工作这个呢是 Llama Factory 当然也是因为 Llama Factory 呢它呢封装程度没有那么高所以呢它的可玩性是比较高的也就是说，如果你是技术大牛你是可以在 Llama Factory 这个基础之上来进行各式各样的这个调整稍微修改点它的这个脚本稍微修改点它的这个底层的这个执行逻辑可能你就可以获得一个自己的一套这个微调这个流程是这么一回事。比如说之前有一个叫 Skyworth之前有一个叫 SkyThought那样的一个这个项目那么它呢当时是号称是一定程度上是复现了 O1 这样的一个模型完整的推理流程应该是去年12月份的一个项目。然后当时那个项目呢就完完全全是使用 Llama Factory来进行的全量程的微调然后最后呢做的那样的这个项目还是非常的这个惊艳的所以呢其实对于像 Llama Factory 这种项目来说，它呢封装程度没有那么高适合基础更好的小伙伴来进行使用。当然其实除此之外我们说像 Llama Factory 还有这个 Onslaught 这样一些框架，他们在其他方面其实并没有非常本质的区别比如说他们都支持强化学习训练或者强化学习微调，然后同时呢也都支持这个什么基于 Web 端的这个拖拉拽式这样的一个微调都是可以的这个其实并没有太大区别，只是在实际使用过程当中如果你是使用代码来进行操作的话那么呢 Llama Factory 的封装程度更低一些大概这样的这个情况。那么再往下就是 MS-Swift 那 Swift 呢这个框架我相信可能很多小伙伴之前可能没有听过它呢是千问团队最早围绕着千问系列大模型所做的一个微调的这个框架，然后之后呢不断去适配更多这样的模型现在呢发展成一个非常通用的这个微调框架是这么一回事。并且呢现在这个 Swift 这个框架应该是由模大社区在进行统一的这样的管理。那么这个框架相比于前面两个框架来说它呢属于封装程度比较高，但是呢功能实现有限的这样的这个框架，你从它这个名字也能看得出来，对吧更加轻量级的高效微调的这个框架。那么这个 Swift 呢它其实诞生时间没有那么的久那么它的整个功能的丰富性呢实际上是没有前两个框架那么的丰富的所以呢我们说如果你是重点需要使用类似于像这个千问系列模型来进行微调的话那么其实现在的 Swift 对全领域的千问模型微调支持都是非常到位的所以它更多的像是一个或者更加会适用于具体的千问系列模型，包括说对话模型编程模型Math 模型推理模型视觉模型这些模型的这个微调那么Swift 是比较合适的。 OK 大概是这三个框架的一个基本的这个介绍。当然下面还有一张表是跟大家介绍一下说，如果我们说你还想去看一下更加底层的一些库如何来实现微调的话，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表格里面所标注这些内容呢，就是更加底层的这些库如何来进行微调比如说你可以使用 Hugging Face 的库比如说 Laura 官方也有个库对吧？比如说这个 Hugging Face 还有 PFT 这个库都是可以来进行微调的只不过说那些库呢更加底层一些，你需要自己写内容可能会更多一些。 OK 那这个呢是关于现在的主流的一些高效微调或者 sorry 应该是所有的这个微调工作的一些热门的这样的框架当然我们接下来的公开课呢是重点跟大家介绍跟使用 Onslaught 这个框架来进行微调。当然大家如果对 Onslaught 这个框架不是很熟悉的话也没关系它的这个上手难度呢其实并不高一会儿呢我们会一边教大家如何使用这样的框架，一边呢来完成最后的微调这样的工作。 OK 那这个呢是围绕着微调工具方面的一些补充的介绍。那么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些这个基础部分的工作基础部分的这个内容需要跟大家来进行介绍，那就是我们在进行微调的时候呢肯定会涉及到一些关于硬件方面的
一些问题啊，因为毕竟对吧啊，这个微调还是要来进行一定程度的这个模型训练的啊，所以呢，既然是需要来进行模型训练啊，那么我们就需要考虑当前的模型的这个硬件环境还有软件环境，对吧啊，有一系列这个问题啊，需要来进行探讨。当然，我们说对于现在的高效微调来说呢，它呢其实对于硬件层面这样的需求其实并不会特别的高啊。其实我之前有一个视频呢，是专门来讨论啊，关于说模型的推理呀、模型的高效微调啊，甚至模型的全量微调跟预训练啊，各个不同场景下、不同尺寸的模型在不同精度下所需要占用的不同的这个显存以及推荐的这个硬件的这个配比。那么之前我是有个视频专门来讨论这个问题的啊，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在我的主页上找到那个关2025年这个大模型硬件指南的那样的一个视频。那么我们现在来看的是高效微调这样的这个场景，对吧只调整这个模型当中的某一部分的这个权重。那在这个情况下，我们说不同尺寸的模型它在不同的运行精度下所需要占用的这个显存就如图所示大概这样的这个情况。当然我们接下来呢会使用这个DeepSeek R1 真流的一个千问7B 这个模型和 Llama 8B 这个模型，这两个模型来进行高效微调然后呢这两个模型在进行高效微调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基本上你可以参照那个7B 那个尺寸的这个版本来预估一下可能需要多少这样的显存。然后同时呢，对于Onslaught 来说，它在进行微调的时候，可以自由的指定你当前的 LoRa 这样的一个微调的这个低质适应层的它的这个权重的量化的这个类型这个呢是没有问题的也就是说我们呢可以自由的比如说选择 int4 这样的方法 QLoRa 来进行微调，也可以选择这个 int8 对吧QLoRa 来进行微调，也可以直接就是 LoRa FP16 这个精度来进行微调，都是可以的都是可以的。所以呢，在这个情况下我们说基本上你的这个显存占用呢可能就是6G 到这个18个 G 不等。当然在最低的情况下，如果你是使用千问7B 那个模型就是 DeepSeek R1 真流得到的这个7B 那个模型来进行全量整流微调的话，那么差不多来进行高效微调的话，那么其实差不多所需要占用的显存就是6个 G 左右。那么单卡比如说3060就可以来进行运行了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低的一个显存这样的要求了当然如果我们说你是使用DeepSeek R1 真流的8B 那个模型然后呢来进行 FP16 的这样的一个全量这样的一个高效微调的话，那么实际上它需要占用的显存差不多是18个 G 左右那这个时候呢可能就需要比如说单卡3090或者单卡4090这样的一个这个配置才能够顺利的完成接下来的这个实验。所以这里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实际情况灵活的选择当前的这样的硬件的这个环境当然我们说如果你考虑选择租赁一个比如说像3090这样的这个服务器的话也就差不多1.5块1个小时对吧你完整的运行这个实验差不多也就2个小时总共不到5块钱就可以完整的这个运行完了所以呢这个成本应该来说还好。当然我们说除了这个硬件方面这个选择之外呢，可能还需要考虑你当前这个操作系统那么对于微调来说大家需要知道的是，一般来说我们可能都是使用 Linux 系统为主当然如果你是一个小规模小范围的这样的一个实验的话，那么 Windows 系统下来进行运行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包括接下来公开课给大家提供这个代码呢，也是完全是可以在 Windows 下来进行运行的但是呢我们仍然还是推荐大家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考虑去使用这个 Linux 系统如果手边没有 Linux 系统的话，也可以在这个 AutoDL 上租赁一个对吧单卡3090这样的服务器，然后呢也就5块钱左右就可以运行完整个的这样的这个实验。那么其实也是因为更推荐这个 Linux 系统的这个原因也是因为在很多场景下尤其是一些工业级的应用场景下，涉及到微调或者模型训练基本上没有使用 Windows 系统的主要也是因为 Windows 系统对于很多的微调我们需要使用的底层的一些库其实支持的不是很好比如说像 DeepSpeed 这样的一些库其实支持的不是很好当然它之所以支持的不是很好，有更加底层这样的这个原因是因为 DeepSpeed 的一些底层的库跟 Windows 的超系统底层的库不兼容是这么一回事。所以呢基本上工业级的场景都是使用 Linux 系统所以呢这里面呢我们非常推荐大家如果条件允许的话，可以考虑上这个 Linux 系统呢来完成接下来的一系列这样的一个实验当然这里面也给大家提供了这个之前我上的一个公开课的一个这个连接就是关于 AutoDL 上面如何来租赁这个 GPU 以及如何来进行使用的那么你可以通过租赁一个 AutoDL 的这个 GPU 呢来完成一个线上的 Linux 系统这样的搭建，然后呢来完成后续的微调这样的一个实验大家直接点击这个连接呢就可以看到之前的一个公开课里面所讲解的这样的这个内容。